订阅金法哥带你开箱更多玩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金法。最近万代发布了第6套组的德凯次元卡，但是还没有卖啦，要等到26号的时候才会卖，也就是德凯第19集的时候才会卖。那么我这一次要开箱什么呢？卡组都还没有卖，我自有办法啦，那就是这个用这个纸张来做的。那你们可能就要会问啦，官方的卡都还没有出，那我怎么可能会得到它的那个密码呢？这你就不用担心，乖乖看我的开箱就行了。那么就来刷卡顺序，就先从特利迦的闪耀永恒开始吧。这个音效在上次开箱它的软胶的时候已经有给你们看过了啊，不过再听多一次吧。OK， 刚才给你们听的音效是在上一次开箱的时候已经给你们见过了。那么这个第2章开始呢，就是全新不一样的没有看过的音效，就是这个黑暗特利迦的变身音效啦。嘿，哈哈，这个黑暗特利迦就变身完毕了。这个黑暗特利迦的音效对我来讲算蛮值的啦，毕竟上一个音效呢，你要得到它专属变声器音效，你要买很多钱来买啊。那么到它的后背呢，虽然没有什么台词之类的，但是只要有它的变声音效还有必杀技就可以满足我了。那么第3章呢，只要你们知道它的卡的顺序，就知道下一个音效就是什么了，就是它的反过来的光暗特利迦。当然现在叫真理特利迦了，我是比较明确叫光暗吧。就是这样啦，因为我没有那个软胶了，就拿这个来代替了。好了，变完身了，就来听必杀技。哈哈，有没有注意到，就是这3个特利迦的必杀技全部都是再配利有光线，不过有一些元素在里面呢。最不明显的就是那个黑暗特利迦啦，只是它的前摇就是比较最不一样，最听不出来，最不明显就是黑暗特利迦。另外光暗还有闪耀永恒的那个，只是差不多是一样的吧，就是它的那个好像叠很多层这样。好啦，听完那3个奥特曼的变身音效呢，接下来就是那个黑暗3人组啦。那为什么我会放这个的黑暗3人组呢？
那是因为那个新的黑暗三人组我没有做出来的。虽然我知道它的条码，但是我就是没有必要做了，因为我已经做好这个卡蜜拉三人组了，所以就反正我也没有那么喜欢那个新的那个黑暗三人组。这样的话，我又不用再浪费纸张来做，而且呢又不会浪费那个精力来做。那么就不废话啦，开始吧。这个怪兽声虽然不如那个特利迦还有必杀技专属必杀技，但是呢，它的那个叫声就是有跟那个特利迦一模一样的啦。那好啦，今天这集开箱特利迦全家桶的套组6开箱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其实简单来讲啊，虽然我现在有可以提前听他们的音效，但是我更想要是他们的卡片啊，毕竟这个纸张哦，它久了它会烂掉，而且哦，它的这个涂的这个颜色条码呢，它刚涂的时候是黑的嘛，那个笔嘛，你们也知道的咯，它久了它会蒙掉，它蒙掉的时候就不能过了，要再重新涂过。我之前的希特拉就是这样子的，还以为又要重新画过，然后呢，就是加深一下就没关系了。其他颜色的话，如果是那种颜色笔的话，不会褪色，应该也可以吧，不懂。总之呢，我能提前玩到套组6的音效真的是太好了。虽然下面那3只黑暗三人组不是那一个新生代版的啦，是迪迦那里的。不过呢，我放他们的原因也是有的啦。首先，第一，我的童年就是他们3只；第二呢，另外3只新的没有印象，也不是很想要感应啦。再来呢，我又已经提前做好这个，不可能我为了拍这个开箱再做新的嘛，我也不想要了啦。那么就来说一下我对这黑暗三人组的怀旧感想吧。这个卡蜜拉就没有什么东西啦，都是正常以往这样子的。达拉姆呢，它的怪兽声音，它的那个声音是有感觉，可是你们有注意到的话，就是它的叫声还没有叫到一半就直接卡掉了，很讨厌的。那个达贡也是，达贡我是没有玩不过我听别人的啦。然后希特拉呢，希特拉是对我印象最深刻最好的。之前那个就是那个特利迦的时候虽然是空壳啦，那个笑声让我想出了当年干迪迦的时候，我最喜欢的是希特拉的就是他的那个脸就是很坏坏蛋那种，又很帅的坏蛋那种，不像希特拉姆这样子。那么好啦，今天这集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就记得点赞、订阅还有分享。订阅了不要忘记打开旁边的小铃铛。有兴趣的话，也记得去看我以往的开箱影片，我那里有很多的一些开箱，有可能对你有兴趣哦。那么我们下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